邓紫棋脱掉皮裤穿高开叉身领透视裙，若隐若现，上半身遮不住，下半身藏不住，网友美哭了，被电到了。邓紫棋脱掉皮裤穿高开叉身领透视裙，若隐若现，上半身遮不住，下半身藏不住，网友美哭了，被电到了。有一个人大家一直都在称赞唱功，他就是邓紫棋。其实不只是唱功，就连他的衣品也受到了众人的赞扬。一袭渐变色的长裙，深 V 领口凸显出撩人的事业线，高开叉和透视裙摆的设计也让一双美腿若隐若现。如此一般，上半身遮不住，下半身藏不住，难怪众网友会直呼美哭了，被电到了。你觉得呢？这件裙子收腰的设计给我们打造出一种胸部以下全是腿的即视感，长长的裙子底下完美隐藏恨天高，也起到了增高的作用。这样穿的邓紫棋说175厘米都有人信呢。侧边微卷发型，画住精致妆容，对镜比起剪刀手甜笑的邓紫棋美占了，这绝对是邓紫棋穿的最美的一次啊。一袭红色的长裙，衬得皮肤更加的白皙水嫩，好身材也被勾勒出来，侧分齐肩发，烈焰红唇，这样的邓紫棋超女神的有目标。上半身亮皮面材质，凸显出性感的香肩酥骨，下半身网纱蛋糕裙更偏可爱气息，侧分齐肩发，对镜凹造型甜笑的邓紫棋优雅迷人又不失时髦气息。白衬衫搭配不规则的牛仔短裙，脚踩黑色过膝掌靴，露出的一条截眉腿性感的刚刚好，凌乱美的侧分发型，对镜比出剪刀手甜笑的邓紫棋很美很有活力。拼色卫衣搭配灰色牛仔外套，下身穿牛仔裤，脚踩运动鞋和条纹袜，简单舒适又不失时髦气息。侧分发型，背住双肩包的邓紫棋化身为高中小姐姐，你喜欢这样的她吗？卫衣搭配短裙，外搭一件黑色上衣，脚踩条纹中袜和白色休闲鞋。这张照片虽然凸显出小粗腿，但是戴住红色帽子甜笑的邓紫棋朝气十足，很嫩有目标。